大家好，梅雨季来了，你的多肉还好吗？今天教你几招防止多肉腐烂。少浇水，土干了再浇，别让多肉泡在水里。选对土，用粗砾土、沙子和珍珠岩，透气好，不积水。花盆要排水好，多孔花盆水分排得快，多肉更健康。保持通风，用小风扇减少湿气，多肉不易生病。尽量晒太阳，梅雨天也给多肉散射光，保证光合作用。发现腐烂立刻修剪，用杀菌剂处理，及时救治。做到这些，梅雨季也不怕，多肉会茁壮成长。喜欢这期视频吗？点赞、关注、分享吧。评论区告诉我你的多肉问题，下期见。